있지. 사랑해 본 줄 알았지. 네가 내 맘속에 When I listened this song first time, I simply remember the young kid's voice made a cabby owner cry. The owner said this song reminds him of his ex. So everyone will have different feelings when listening to this song. Maybe some good memories, maybe some painful memories, but they are all the proof that they DAY6 put their heart on every song they make. Smell even though I feel like crying, but it was not the tears of sorrow, but the feelings of happiness. When I say them, I'm smiling and blushing like an idiot. Am I in love? Yes, I'm in love with DAY6, so this is love. 이보다 좋은 건 있을 수 없을 것만 같아. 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喜欢 K-pop 的有路姑娘 Angela 小 A， 久违的 Songs You Need to Hear 系列终于要回来啦！没错，今天视频的内容呢，依旧是一个充满私心的歌曲推荐。如果你对这期视频的内容感兴趣的话，就接下去往下看吧。在视频的开头呢，已经给大家播放过一小段了。那首歌呢，就是我们 DAY6 Even Off Day 的《사랑이게맞나봐》，爱情就是如此。歌曲呢，温暖地表达了单恋的吃力，找到了之前没能感受到的被称作是爱情的情感。这首歌呢，同时也是成员们和粉丝一起创作的歌曲，基于大家分享的一些关于单恋的苦恼而写成的歌词，真的特别的有意义，也会让大家产生极大的共情或者说同感。我觉得音乐最精妙的一点就在于它所传递出来的情感，这也许就是大家喜欢分享音乐，喜欢分享在音乐当中我所处的那种心境的一个原因吧。那今天借着这首歌想和大家分享的话题呢，就是关于初恋。大家认为什么是初恋呢？是第一次和我有恋爱经历的人吗？还是第一个我默默喜欢的人呢？或者说是那个让我刻骨铭心的痛过，但还是拥有很多美好回忆的人呢？那关于初恋呢，百度词条是这样解释的，初恋是指人的爱情萌发的最初部分，也可以说是人第一次尝到情的滋味，不一定是真正的爱情。比如一个人喜欢上另一个人，他不一定要爱他，但是他对他的喜欢是独一无二的，不能被别人轻易替代的。初恋的发生和年纪没有关系，无论是少年还是老年都可能有初恋。虽然呢，在日常生活中还没有这种可以被称作是初恋的经历，但是呢，我还是想发表一些我自己的看法。关于初恋呢，像这首歌里写到的那样，你简单的一句话、一通电话，就让我感到莫名的兴奋。你望着我微笑的时候，我便跟着你笑起来。喜欢一个人真的会眼里有光，眉间含笑。正是生活中这种点滴的小事，才会让人感觉到温暖。那些让人留恋的驻足，那些承载着美好的微笑，甚至是那些让人无法忘怀的痛苦的眼泪。所以呢，我认为我们所憧憬的、所怀念的初恋，其实是那段纯粹又美好的回忆，以及回忆中那个第一次心动、第一次认真的去喜欢一个人的自己。最简单的喜欢也最长远，我想这也许就是初恋的美好之处吧。那在我们 DAY6 参加的这个网综里面呢，其实分享过一个故事。我经常在走廊里晃荡，偶尔去你们班里跑腿，在食堂的时候呢，也在找寻着你的身影。哎，该死，我们之间就是没有交集。这个故事有没有让大家想起年少时那个暗恋某人的你呢？其实对一部分人来说呢，初恋并不是那么美好的双向的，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单恋、暗恋。这些人呢，他们充满了很多的遗憾，但是我认为呢，遗憾并不是一个不好的事情，人的心里应该要有遗憾的东西，那些未说出口的话，那些未拥抱到的人，以及那些未实现的梦想，这些都是因为有遗憾才会被铭记的呀。这样想的话，是不是所谓的遗憾也可以成为一段很珍贵的回忆呢？那不管大家有没有经历过初恋，我都希望大家能够有尊严的去爱，你迄今为止最爱的那个人，就是初恋。在视频的最后呢，我也把我很喜欢的一部电影《怦然心动》的台词送给大家。 But everyone's in a well, if I'm someone who's in the desert, and when you do, nothing will ever compare. 总有一天你会遇到一个如彩虹般绚烂的人，到那个时候，其他人都会是匆匆浮云。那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的支持我们如彩虹般绚烂的 DAY6 Even Off Day 的新歌《사랑이게맞나봐》。相信我在听到这首歌的同时，一定会使你感受幸福的时刻，因为爱情就是如此。
Okay, if you like this video, I hope you can subscribe my YouTube channel and don't forget to like this video to show your support. 好了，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希望大家看得开心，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여러분안녕。싫어